观众朋友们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的视频哦。相信大家对于567之最强发型师这部动漫都是非常熟悉的，自从开播以来就受到了很多人的喜爱，同时第二季的剧情也是非常精彩的，下面就带大家去了解一下吧。在最新的剧情中，我们知道了阿七和梅花十三的师傅新凤都是七大暗影刺客之一，想要成为暗影刺客会不是一件简单的事情。梅花十三的师傅新凤为了成为暗影刺客，一个人完成了消灭七大门派的任务，才得以成为暗影刺客。而年仅15岁的阿七被刺客首领直接领回来后，是唯一一个没有完成任何任务就成为暗影刺客的人。都说阿七能被封暗影刺客其实是走了后门，其实并非是走后门那么简单。其实阿七之所以能在15岁就成为暗影刺客，主要是因为他的实力真的很强。毕竟在阿七和赤牙对战的时候，一旁观战的清风对此都是赞不绝口的，因此能判定阿七是凭借自己强悍的实力成为暗影刺客的。而大家对此怎么看呢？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，咱们下期再见。